多么漂亮这个月！我正对面就是玉龙雪山。前面那里有一个岛上水上有个小岛，我们的目的地就是在那里扎营。小姐，你们要去水里玩上？小姐，你的球，哎，你的球，你的球。待会儿我们送他去洗澡。将军。将军。将军，我了不！哎，这是我们的蛋糕。哦，对面就是我们的家。这个树啃不住吧？你们三个。让这枯萎的生活重发新趣，爱是最美的情绪。结束。我把将军骗上去，你不要推着推着自己掉水里去。还是救下来吧。我都不知道拍哪边好了，我靠！快点快！今日最佳。小月。走。那我快点拍合照。